6月，雨季如期而至。在雨季，几乎每天都会下雨。大雨驱走了炎热与干旱，充沛的雨水催生草木茂盛，食物也渐渐丰富起来。难熬的日子终于过去了。炼树结出的果子吸引了白头杯的到来。白头杯的海南岛亚种与别处不同，它们是黑色的脑袋，显得名不符实而十分有趣。相比旱季，雨季在一年中只有4个月的时间，虽然短暂，但却是海南坡鹿一年里最关键的时刻。雄鹿会在这时离开鹿群，到密林深处褪去鹿角，生出鹿茸。鹿茸会在来年的繁殖季节变硬，雄鹿们还要依靠鹿角来争夺交配的地位。如果到那时鹿角还在的话，所以这时的雄鹿非常警惕，任何风吹草动都会让它们消失得无影无踪。草木茂盛，使怀孕的母鹿乳房也开始丰满了起来。80%的幼鹿都会在雨季过后的1-2个月内出生，那时正是食物丰沛的时节。母鹿的孕期有8个月，它们也会离开群体，躲进密林里独自分娩。然而，这个季节也是最危险的时候。雄鹿新生的鹿茸，雌鹿怀孕的鹿胎，在某些人眼里有着神奇的药效。黑市上鹿茸鹿胎的高价引诱着贪婪的偷猎者频繁地出售。雨季之后，看似平静的保护区里涌动着一股暗流。